们看一下这个常用的一些工具。首先第一个是基于当前字幕新建一个字幕，因为我们现在是03，我们创建的是03字幕。当你点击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就会换成一个字幕，比方说我们04。那么我们在这里面又新建了啊，在我们这里面又新建了一个04字幕，可以看到这边03、04啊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这里面要创建的字幕是04字幕。然后第二个是滚动和游动的一个选项，就是说我是否制作动态和静态字幕。默认的状态下，这个是静态字幕啊，可以看到默认的状态下它是一个静态字幕，你点击之后它会出现这个选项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几种选项啊，滚动、向左游动、向右游动，还有定时等等，缓入缓出等等。比方说我从左往右啊，向右移动，从开始于屏幕外，结束于屏幕外。也就是说它这个04的这个动态的一个字幕应该是从左往右，应该是从这边然后移动到这边。好，我们直接关闭，不用管它。然后我们拖到我们的这个时间线上啊，拖到时间线上。当我们播放它的时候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字幕就从左往右进行了一个移动，从左往右。这个我们没有做任何的动画，所以说我们只是进行了一个游动的一个设置。这个就是它的一个这个选项，它的一个设置。好，我们还是改成静止的。然后这个是模板，比方说你做一些模板之后啊，我想把它储存下来以后，接着直接调用，那么你就可以直接在这里面，然后去导入当前模板或者导入文件为模板，都是可以的。如果你这里面导入的模板比较多了，你可以直接调用啊。这个是模板。然后这个是字体啊，我们常用的一些字体，你可以在这里面进行选择。这个啊就是它的一个字号。然后这边字体和字体样式啊等等这两个，后面就是跟我们其他的字体都是一样的啊，这边是粗啊，这个是斜体，这个是下划线等等。这个是它的一个大小啊，大小的一个修改。这个是它的一个字间距的一个修改。这个是行距啊，我们这边因为只有一行，我们双击啊再输入一行。可以看到啊，可以看到这是行距。然后这个是左对齐啊，居中，右对齐，这是对齐。然后这个是字表位。什么是字表位呢？我们经常会用这个去做一些表格啊，比方说一些比较方便的表格，比方说我们的片尾啊，或者一些中间的一些字幕等等。这个字表位就相对来说比较方便了。这个字表位怎么去用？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窗口。我们怎么去用呢？我们试一下啊。我们首先画一个区域，比方说我在这里输入个1，也就是我们刚开始第一行，我们直接点击字表位啊，我们点击字表位。然后比方说这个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有3个按钮啊，我们可以把它稍微拉长一点，可以看到它这里面还是可以拉长的。3个按钮，一个是左对齐、居中对齐和右对齐。我们比方说这个是左对齐啊，左对齐的话，我们点击这个按钮啊，在这个位置，然后点一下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条黄色的线，在我们屏幕上面，它是一个定位线。比方说这个位置啊，我们直接放到200像素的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那么我如果再加这个表格呢，比方说我居中或者是也是居左怎么办呢？
如果你居中的话就点它，你还是居左的话，你依然是选择它啊，在这个位置啊，依然是居左。那么如果你居中的话，那你就直接点它，然后在这个位置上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是居右，就是靠右对齐啊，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们这个制作好之后呢，比方说我就开始去输入文字了。怎么输入文字呢？比方说这个我们现在已经输入好了，我如何跳到下一个那个字表位的线后面？我们这里面不需要空格，也不需要其他的一个操作，我们需要的一个快捷键是 Tab 键 ，Tab， 直接按 Tab， 可以看到它就会光标已经跳到下一个按钮了。比方说我们这里面啊，我们要做一个片尾，比方说导演，然后 Tab， 导演啊，刘导。Tab， 然后演员 Tab， 然后比方说小张回撤3 替身，然后我们就替身。小宋，好，我们这样弄了3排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有些字啊，它显示不了，是什么呢？显示不了是因为我们这里面的字啊，它有些字它不认，所以说我们这里面选一些我们常用的字比较齐全的，比方说像黑体，这样的话它就会显示全了。然后我们修改一下大小，这个是不是没有按啊？这个没有按那个 Tab， 所以说它会空格。然后我们直接在光标这个地方双击，再按一下就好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这样就创建了这样的一个表格。可以看到这个黄色的线，你可以直接在这里面再重新修改，再去修改它的位置。我说这个放在这，我们这个放在这，等等。后面你也可以继续修改啊，继续添加都是可以的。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字表符啊。后面就是我们的这个显示背景还是不显示等等，包括它的一个背景视频的一个时间码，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一个时间码啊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字幕常用的一个工具。